是拿给我，凭啥子吃我娃儿的车？我跟你儿说的，哪喊我来拿的？你咋会乱说了？没跟我说。你打电话问他了嘛？我没给电话咋子打？要来你电话给打。要那就那么引导。买点儿汽走嘛，是我带去那的。你去骑嘛在里头。喊你儿给你买一个电话嘛，也要不到好多钱。喊你妈给你买一个摸了车嘛，要不到好多钱。你啥子意思哦？要是算了，别跟着那么两谈。刘老板，你不说我来抢你的车打，那你把话说点噻。喊你那儿好生没钱嘛，给我整烂了。关你屁事，哪一块钱嘞？啥子意思哦？刚刚你儿打电话别钱的，拿来。从来没遇到过你这样的人。妈，今天把我要喊帮助的。让人。我问你来了。哎，妈，我给你带点东西来，过来拿。俺出家的，你拿点啥子？寿司鸡，你喊过来把那丝鬼丝小坨点，放点小葱丝儿，那是香得很。你拿点也就行嘛。要得，妈，我看你们好高兴了，你咋子了？你过嘛了，摸着车就跟苗子讲，过两个3天拿都没还，你跟两个是邻居，你就喊他还。好嘛，我就跟他说哈。喊他没事少给你哥打电话发消息，你嫂子晓得不安逸。妈，你不要去想这些，人家同学之间的联系很正常噻。你不是女的，你不懂。那你走啊嘞，光复面前是非多。妈，你说些啥子哦？个人老实的，哪里可能的事嘛？我喊你跟他说嘛，你跟他说嘛。好好，妈，我走啊。那是你哥的车，关键子噻。是我妈喊我来问一下。要你妈到过现在，我的儿在他朋友家的，过2天就还。哎，苗师姐，那是我哥的车，你没经过我哥的允许，你就跟别个。一个烂木头，好稀奇，小气巴撒的。我跟你哥是同学，我晓得很，咋子嘛？好嘛，你要跟我哥说一声哈。还有，我妈喊你少给我哥打点电话，发点信息。你妈太爱管现在，管得我屋头了。你跟你妈说清楚，你哥配不上我，老子就当尼姑都不得跟着啦。苗师姐，你别误会啊，我妈年纪大呀，我回家。早求你来不我领你吃饭。刘老妹儿，拿着你儿的钥匙。那是你啥子意思哦？我啥子意思？你在外头乱说我，你以为我不晓得啊？我好久乱说你，是你将我儿的车过去你都没还。老子真的不是来还给你啊！你自己说啥子，你心里晓得。你儿配得上我啊？我哪儿配不上你？你敢联系我？说明了我有魅力噻。等到那两个吵架，哪两个吵架关我啥子事？你凭啥子到处就乱摆我？我从没说过你。有一天晚上多晚了，你给我儿打电话咋子？我跟他是同学，打电话很正常噻。打电话没背对了咋嘛？那是一半夜打的。哎呀，不跟人家扯呀！前天下就你儿才是个宝。跟你说，你再来说，老子把你菜哈你吃完了啦！你敢？你跟我出去？你看我敢不敢？这是我的头，你信不信我把头给你练板了啦？老子把你手指头你啥子哦？妈，你出来，你先回去，我跟他说。苗师姐，你和我妈咋子？你妈来外先乱摆，我跟你哥老公。我妈恁大的年纪，哪里可能你说这些？你妈啷和我人，那整我还少啊？人家说远亲不如近邻，邻居之间要相互帮助和理解。你咋子跟我咋？哪个是邻居？那是我就是不得行。老乱说我没喊我儿手上都是对的。妈，你想咋子？咋子？喊你妈来了，或者我道歉。